蛋仔岛跨年烟花秀，实时录屏来了，太震撼了，请默默欣赏吧。错过几个他，用你最好的年华，这是青春的代价。嘎哒嘎哒，搞快点，搞快点，走向那朵离家的云霞，飘去无人知晓的天涯，背着妈妈说的那句话，孩子人生其实不复杂。哦，眼泪轻轻的擦，别管那多嘴乌鸦。最后跨年倒计时开始了，你才能慢慢长大，要错过几个他，是我最好的年华，这是青春的代价。当你别开出花，身在家乡的家。2023再见，2024我们来了，新的一年里我们都要加油哦。2024你像是一束光，充满希望，也照亮了前方，明媚阳光和幸福快乐的方向，忘掉烦恼，忘记忧伤。2024梦想就在远方，充满希望，也充满了力量，诗和远方，这就是我们的方向，朝着梦想幸福起航。最后这个鸡块妹退场太细节了。大家晚安，浪哥退下了。